这边有莲花茶。罗东镇公所在8月6日、7日两天举办专属于宜兰在地青年农民所属品牌的宜巡宜食市集，利用张子园文化园区的活化空间，提供在地青农交流的场域，并能体验选购宜兰优质的农产品。镇长吴秋玲也邀请民众一同吃对食，吃好食。我们的年轻人他能利用我们宜兰县的一些农产品在这里做这个他的事业的这个发展，好，那能够移居到宜兰，移居到罗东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因素，所以呢希望这两天的一个市集的展示呢能够让你见识到认识到我们宜兰县的这一个很多的年轻人在这片土地里面他们的这一个创业跟他们的作品。借由这个机会，我们有农粮署帮我们来做这个处理一下这个情况之下，我们找了蛮多位在地的朋友青农们，以及说我们做了一些银柳的产品出来，那结合银柳之后，我们也结合了陶艺，让它能够更多的不同的发挥。为提供在地青年创造更多就业机会及能力，罗东镇逐渐发展成青年创业的重要基地，吸引许多年轻人返乡就业，其中也有不少的年轻朋友返回自己的家中协助农业耕作。罗东镇公所也大力支持在地青农的创业，这次的市集委由明庆农产合作社协助青农行销自家的农产品，但是很希望我们所有的农产品都来这边做展示，打给呢把它帮忙推销出去，是，让年轻人他在这一个地方找到他的事业的一个未来的一个发展的一个层面。这次的市集现场有超过20间宜兰青年所自创的品牌，具有特殊意义，鼓励民众一同支持返乡创业的青农，并选用宜兰最优质的农特产。宜兰新闻记者石世明，实习记者尤杰安采访报道。